世界上最小最便宜的载人飞机你见过吗？它的售价仅需10万元，重量只有75公斤，加上尾翼的长度连4米都不到。它搭载2台1200cc 单缸发动机，一个成年人就可以轻松推动它。虽然它很小，但麻雀虽小且五脏俱全，功能可一点都不比普通飞机少。它可承载180公斤的重量，飞行速度可达每小时293公里，最高飞行高度为4600米，堪称世界上最小的载人飞机。关注我，下期讲火箭发射时为什么要喷大量的水。